你把那边往里往里牵牵起来，牵你别回来，来拿走。大家好，我大刘，是不是很长时间没见我和俺几个兄弟们喝酒的视频了？今天晚上王总设宴哈，要给我接风友，我这不从桂林回来了吗哈？其实他不是给我接的风友，我发现他一个小秘密哈，他是多个嘴的啊。严格来讲，这是喝的醉喜酒哈。叫你看看今天晚上是什么小秘密哈。多赴宴。哎，来了！哎呦，欢迎回来啊！桂林回来啊！来，这吃花了点。今天晚上王总你请客是吧？是的。对，为你接风。知道今天晚上喝什么酒吧？不是给你接风的吗？欢迎你桂林远道而来。这只是浅浅的一小层啊，我就现在不戳破了哈，等会儿让王总给戳破一下。哎，大人来了。大叔。哎，来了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不是，知道今天晚上是什么宴吗？不知道是不是？有惊喜吗？有，肯定。来来，走。不，哎，你看王总那个多神秘。不是给那个大刘接风的，我从桂林回来。哦，出去旅游的。哎，你怎么没带恁大侄啊？我错了，都是我的错。忘干提了酒。不是，把今晚主题拿出来嘛。对，今天晚上主题是什么主题？不给你接风。退休了。你在桂林回来，我在南京。还有后路吗？你感觉你谁结婚？不给你们两个。你说，你要不说我替你说了。没有什么大事。你要不说我替你说了。没有什么大事。我说完你不，你想走啊？你信不信？医药摊开了啊！十一月份生，你不想走走吗？你都知道。哎呦，我的天！我以为他大叔，大叔跟我说的。对，看着我今晚不上班。我看看，得接二连三，你知道的呢。你知道的三天，我今天晚上是追星了。哎呀，恁都三天了。哎，我给大哥。现在哈，俺桌上五个人啊，俺大侄三天，两个闺女一个儿啊。这个我三天啊，两个儿一个闺女，这边也是三天了啊。现在是一闺女一个儿，他这边哈一闺女一个儿，这边俺大哥一闺女一个儿啊。我也看你发急不发急。确实怪着急，我是你那的，我们压力山大。来，王总，提油，提吧，提油吧。我说娘，欢迎你回来。谢谢。不是，你别忙，我太忙了啊。回来好不？好，真好。我这咱要二胎一块儿，我都没有三胎不干活。你们什么事？我二胎是干活的。啊？我要那天没给你打电话吗？来，你偷偷摸摸。你把事就办了。这个吵不成了，两个偷一会儿吃。什么？那就是我，哎，我完了。这个欢迎两位又回来了是吧？回到了大本营，接着上来给进行简单寒暄。好嘞，都在酒吧哈。来，你早上我都给你笑话吧。哎，我想你睡不着觉嘛，一晚上一晚上都睡不着觉。睡不着觉。你再不来哈，我都收回了。我收，吐一把把的觉。对。尝尝八月味，什么味啊？哎呀妈，那么嫩。行吧，姐。来，宝宝，同志，您管啊，谢了呗。行，来，敬酒啊！今天很高兴。大年晚上跟刘总结婚，我以为真是结婚，弄了半天后边还有更大的。不就是结婚？行，那是都是多喜临门了。咱生二胎一块儿，你生三胎不喊我哈，有点。我不想二胎，给你打电话。现在不喊，也不喊哈。你哪天打的？接着酒哈，祝咱弟兄们。在未来路越走越好。啊，那刘总说了，干啥都不晚。没干完活几个干，没完结婚干几个干。来，好吧，总总回家活更好。我请。啊。你请。来，敬个酒。来。那是俺大侄哈，既是俺大侄，又是俺同学啊。这我。就中国我辈分大人。大同学还是我同桌啊！哎，当年我们一块儿哈，做了很多事儿。零三年，正好二十年。我那时候你刘叔天天说什么时候买葡萄糖，你想了吧？买嘛的啥用在那儿嘞？哎呀，我想那时候一月挣1500，什么时候买葡萄糖？不，那话什么时候能买好？你上那我就得干十几年。你俺外孙夫，你里边手机了啊？那是我，他是俺里边当中比较富裕的，富豪。那一个月的那个生活费买个手机。你这样一说，叫我情何以堪？现在那都是回忆啊，都是回忆，是回忆，是
十九年了。不是我问你的时候，我给你上下铺，你光在上边那个不老实都是我，我下边那个不老实。还记得曾经那个刮牙的没有？刮牙的，还可记得不？那时候刮牙是什么意思不？这是对啥不对啥？那不是说的不是说的。我和俺。大家没有来哈，就是刮咱的那时候的荣耀战绩。不是你那大家听了完再聊天吧，行不行？咱都是见识，咱给你解释，咱解释。不能说是吧？不能再说，再说好像就有点多了。嗯，来，接着刚才说起高中的往事哈，咱还没有嘞。当那天晚上跟大叔说起来你这个事的时候，其实我当时非常激动，我想约你，知道吗？因为咱这行的关系，你没敢说呢。一点儿不假。其实多对俺来说，俺非常高兴。不是，真是俺非常高兴。首先恭喜你吧，今年和你的喜酒啊，那和喜酒是我不就跟你说了啊，你和喜酒是我那什么用啊？现在这杯酒送给大家6000万，千万要咱得，千万得健康，千万得顺心，千万得平安，千万我们家庭和谐美满，千万我们所有的好的东西越来越好，闹的东西越来越少。走嘞，你说个6000万压力不大啊？6000万，尝尝广西来的个荔浦芋头哈。但说这个芋头就别说吃了。你就是为啥没有问啊？他也不想，也是螺蛳粉的味道。螺蛳粉是广西味吧？关键他在那边没吃，不知道什么味儿啊！凤凰，你吃了？我在南京吃了，我以为比南京做的还好吃。到咱年龄上，得有孩子，你吃什么味儿？那就是你的老三太幸运了，是历史地方，回来大学都进你听。真的啊？不是。凤凰，你还控制什么呀？他这个不喊我，谁没有他不喊你，你自己上啊！你还信不信？我必须信。哦，你必须信，你是参加那些吧？我说实话，就是人的话都是噱头。嗯。就说咱弟弟吧，咱六从桂林来了，咱之后放在一块儿，还没有人认识。都知道这俩兄弟有餐厅，兄弟啊，再次恭喜啊，非常高兴，再次欢迎你。关键是我看你在大美桂林。掉眼泪，我是在家急了不及啊！太搞笑了啊！他掉眼泪了。你没看视频也是。我都疼得好天没睡觉。来，为了弟兄的感情吧，来，喝一杯吧。好，来。今晚喝的非常高兴啊！我说你别忘了，等会儿陪封面啊。陪不了啊！喝多了，立住了，录个封面啊！别胡来！你把那边往脸往里贴起来。天地，别回来，来，拿走。一、二、三，茄子。